娱乐圈真真假假，总有许多虚假爆料引得人云亦云，甚至是三人成虎。不过也有不少真实事件因为夸张到了离谱的程度，所以令人难以置信，这个竟然是真的。都有哪些本以为是假料，最后却成了真的惊天大瓜呢？这里是瞎谈鱼子酱，今天我们就一起见证一下那些年假到离谱的娱乐圈真瓜吧。3月8日妇女节当天早上，刚离婚3个月的大 S 又给娱乐圈扔下一颗重磅大瓜。一众网友在没睡醒的状态下，先是看到韩国男星具俊晔在社交平台发布长文官宣结婚，想和20年前相爱的女人延续爱情，随后又眼睁睁看着和他毫无瓜葛的大 S 回应道：“人生无常，我珍惜当下的幸福。”如此20年不换电话号码，离婚后又立刻闪婚初恋的剧情，恐怕也只有在小说里才能得以实现。然而人狠话不多的大 S 却打破次元壁，将这一切照进了现实。徒留跟不上吃瓜速度的网友迷惑地呼喊：“这是假的吧！”再到3月9日，具俊晔从韩国来到台北，等度过10天的隔离期，他就会和大 S 及其家人见面。也就是说，这两人在领证前可能已经20年没有见面，仅仅凭借记忆中美好的感觉，上演了一出世纪性破镜重圆。从离婚自由到二度闪婚，试问谁看了大 S 不说一句好狠一女的？不过当部分网友深入吃瓜之后，大 S 曾经的言论却引起了质疑。因为早在多年前的采访中，他就谈及过择偶标准，并强调说自己是个颜控，对象一定要帅。他历任的男友也能证明这一点，蓝正龙痞帅冷酷，引得大 S 主动发起追求攻势，周渝民犹豫贵气，两人曾将爱意昭告天下。前夫汪小菲虽算不上美男，但也是五官标致，一表人才。因此当其貌不扬且比大 S 大7岁的具俊晔突然走进视野，大家一时间难以理解，说好的只爱帅哥呢，为什么最终却嫁给了具俊晔？不过说到底，大 S 依旧是那个即便千万人反对也要奋不顾身投入爱情的女人，希望她这一次真的遇到了对的人。说起娱乐圈大瓜，想必没人能忘记去年那个塌房元年，而那一年都是以郑爽张恒之间的纠葛作为起点。在代孕弃子、阴阳合同等爆料后，吃瓜网友本以为没有什么事情可以再令大家吃惊，可郑爽却凭实力告诉我们，她的风远不止于此。作为一个日薪208万、躺着拍一部剧就能将1.6亿纳入囊中的流量明星，郑爽却抠到了极致。据张恒爆料，郑爽曾沾沾自喜地和张恒炫耀，他曾拿 PS 过的机票图片找公司报销，总价约为15万元。除了占公司便宜，他还会利用自己的名气，时常在超市吃喝刷脸结账，绝不付钱。因为郑爽觉得这是他的乐趣。赖账也就罢了，对待小生命，郑爽也是冷漠自私的态度。当时家里的小泰迪身体状况很不好，可郑爽竟然将他装进鞋盒里准备丢弃。至于理由，则是觉得给狗看病过于昂贵，买一只新宠物的价格可能都比看病要便宜。因此面对所谓高额的费用，郑爽果断选择了放弃。幸好当时的男朋友及时发现，将小泰迪送往医院。只能说郑爽永远能刷新我们的下限。随着郑爽的开年大瓜渐入高潮，华晨宇又联合张碧晨给大家表演了一个带球跑的小说剧情。当时先是一个八卦媒体预告某3000万顶流隐婚生子，猜来猜去，网友本以为这是假瓜。即便有人爆出华晨宇和张碧晨一起去给娃上户口，网友也都付之一笑。可接着谁都没想到，华晨宇竟以一句石破天惊的“是的，我们有一个孩子”突然官宣了生女的事情。紧接着张碧晨又以一篇千字小作文详细地讲述了自己曾和华晨宇情投意合，随后意外怀孕，怀孕后又带球跑的故事。乍看之下，网友还以为是那篇狗血霸道总裁小说里的文字，可华晨宇和张碧晨硬是将这一切变成了现实。话说回来，之所以大众如此相信华晨宇，还是得益于他的纯情男孩人设。出道多年来，无论是在真人秀还是在形形色色的采访，华晨宇都曾直言自己不喜欢身体接触，自己是个保守的人，而爱情二字更是似乎与这个火星男孩没有关系。因此这样一个单纯男孩竟然是未婚生子事件的主人公，这是所有吃瓜网友都没能料到的。
还记得2017年微博的第一次瘫痪吗？十一长假的最后一天，鹿晗突然发微博公布了恋情。大家好，给大家介绍一下，这是我女朋友，并在最后提到了关晓彤。内容发布后，大多粉丝都以为这是在为新剧《甜蜜暴击》做宣传，点赞最高的评论也分别是大家觉得是假的点赞，以及一定是电视剧的宣传。可随后关晓彤也发文承认了恋情，到这时粉丝与网友才不得不相信这一事实，并不断发文表示震惊。于是由于流量过大，微博一度瘫痪。至于网友为何如此震惊，其实是因为这两人之前毫无征兆，鹿晗有一个正火热的 CP 陆地夫妇，因此不仅是屏幕前的观众一脸茫然，就连圈内的明星也没有得到一点预告。杨迪就曾说，这件事在圈内也是十分炸裂性的，当时他和李现正在一起工作，忙完之后看见手机上的消息，两个人竟然惊讶到手握着手疯狂尖叫。两个大男人在房间里面吗？手握着手这样、如果问还有什么比两个流量官宣恋爱更刺激的，那一定是两个流量跳过恋爱直接结婚。2018年10月16日，赵丽颖和冯绍峰同时发文官宣，并直接晒出结婚证。虽然是新婚夫妇撒狗粮的环节，可网友的第一反应却不是祝福，而是震惊。毕竟两人从没回应过相关绯闻，而且赵丽颖的事业正值上升期，再加上冯绍峰的每一任女朋友倪妮、林允与赵丽颖都没有相似之处，因此即便流言纷飞，但网友依旧觉得两人走不到一起。所以官宣之后，社交平台再次瘫痪。顺带一提，那时还有人怀疑赵丽颖是不是奉子成婚，不过在她用一张劈叉的照片间接否认了怀孕这一事之后，网友也选择相信她。直到次年3月，两人的孩子出生，吃瓜群众只能表示沉默是今晚的康桥，因为孩子出生的时间点已经证明了赵丽颖怀孕远早于两人结婚。前面提到郑爽弃狗一事，自私到让人觉得这大概是假料，而袁立则是另一个极端。2018年，一位网友先是在社交平台发文寻狗，直到4个月后，他又指名道姓的控诉，说是袁立偷走了他的狗。原来这条狗狗是他花了2.6万买的，而袁立是他的前女友。偷狗一事是因为袁立分手后舍不得爱犬，所以偷偷带走小狗，时至今日都没有归还。就这样，知名演员为爱偷狗也成了一件虽然离谱至极但却真实万分的娱乐圈往事。不过作为娱乐圈数一数二的神奇人物，袁立做过的奇葩事还不止一件。他和斯琴高娃老师的杨太素名场面至今在江湖上流传。那时两人同台接受访问，谁知袁立口无遮拦，直接点出对方打了杨太素，一时间场面狠狠尴尬住了。正当斯琴高娃想要接过话题，袁立却不断刨根问底，让气氛愈加可怕。高老师，杨太素针打了有什么效果吗？皮是不是展开了？哦，那倒不是，因为那个。到了另一次活动现场，记者又问斯琴高娃身体是否扛得住这么繁忙的行程，斯琴高娃便破罐子破摔的调侃道：“那您这个身体还能扛得住这么？因为打了杨太素了。”娱乐圈劣迹艺人多如牛毛，可那么有一位或许是在逃劣迹艺人，他就是张翰。早年通过流行语走红后，张翰一直在霸道总裁的路上不断深耕，甚至把现实生活中的自己也变成了专制霸道的模样。可是部分网友却指出，张翰的过往经不起深扒，因为他曾肇事逃逸，在交警下车阻拦时，他不管不顾将其拖行100米，以至于交警留下病根，终生残疾。为何这件事少有人知呢？因为当时张翰的名字还是张翰，后来改名后他就又在娱乐圈风生水起，这也正应了那句讽刺的调侃，张翰做的事和我张翰又有什么关系。一面是千万人敬仰的钢琴王子，一面是屡教不改的好色之徒，谁能相信这两种颜色会同时存在于李云迪身上。优雅高贵从容，这本是所有人对他的印象，但去年10月21号晚上，李云迪被查获进行非法身体交易，朝阳群众再次拿下一城。而且这并不是他第一次被查获，只是经过多次口头教训，他依然我行我素。就这样，李云迪用放纵的下半身毁了自己的下半生。顺带一提，无敌 CP 果然是真的。就在李云迪走下神坛不久，数年来零绯闻的王力宏也被爆丑闻，一夜之间迎来塌房。
如果说李云迪、王力宏是在享誉世界后突然身败名裂，那陈喜达就是一个冉冉升起的新星，可升着升着他就变成流星了。当时作为 TF 家族的新生代，他长相帅气，唱跳俱佳，甚至还是国家二级运动员，但就是这样一位前途无限的小 idol 竟然被站姐爆出吃软饭、欠钱不还，星途尽毁后，他又把前队友的私人联系方式卖给黄牛，让人看傻了眼。至于最让人发出“真的吗？我不信”感慨的事件，则是那出伸缩脚。当丁程鑫说他偷了自己的新鞋后，他立刻开直播回应说：“我的脚44码、43码，我给别人40码、41码的鞋给塞出来了，是吧？”啊，我伸缩脚是吗？对此了解他的网友也调侃道，确实是穿不下，但以他的个性会去倒卖鞋子。如此一来，陈喜达也变成了陈达，因为他没有心。最后这些真真假假、反转再反转的魔幻新闻，其实也为观众证明了娱乐圈的水究竟有多深有多乱。正所谓千万不要共情明星，因为在他们身上发生的永远不是我们可以想象的，我们也只能在一片凌乱疯狂吃瓜，然后一次又一次感叹这个竟然是真的。加密酱们，你们还知道哪些看似离谱但其实是真实的娱乐圈事件呢？在评论区留言你的想法，关注点赞我，这样子为你带来更多有趣盘点，我们下期再见吧。